哎，我是 MD 大雄，Much Bear。今天很早起来，11点了。今天要去高雄，准备出发。好，拍到那个有摩托车。哦，等一下，我没有拍到捷运来的时候啦。这边想要拍捷运来，没拍到。干嘛？先生，拜拜。今天要来吃章寿司。哦，是角落生物。应该不是吧？他是说预告哎、欸。拜拜。嘣嘣嘣嘣嘣嘣，找到我们的位置啦！他会寄钱啊，先放着就好了。他面到底打开会长怎样？没有发光怎么办？加特回去送一半，然后滴回来。都这样牛就会变土了。不行。啊，拍十元好了，这样。这样好了，我知道了。这样，哎，这样你觉得如何？好，那就出掉了。哦，走。为什么我觉得你好有障碍？好像说放回旋转台上。啊、哦，我以为那是放。你怎么都是菜？这是什么、啊？为什么都是菜？水菜乌龙面。哦，水菜，难怪会都是菜。我们来了。鲑鱼肚，这是自烧。哈哈哈啊，我的，这个是海胆饭，海胆。好想放开来吃哦，可是我一放开来吃，就过期了。你点的都有问题。生气了。啊！我要被拍到。那这个，这不要。这不要，直接嫌弃是怎样？这是自烧起司龟。你觉得猪，然后他要拍照，鲑鱼杜君见，然后不是我要吃的，还他们特制滋味酱猪米姐猪第一次哦，我念一下，长鳍尾，自烧起司长鳍尾鱼超难念，加油，要抽花园慢，抽到就可以上去转转看。加油！尴尬，没中，
就是那个很难念的自烧杀小杀小毒杀小。哎、欸，我想到这个一定要不能放这种脏话。这是最好念的炸虾甜不咯，我完全没有吃到东西的感觉。开始跌那么高了，对啊，我好害怕、喔、我放开车破千，我现在只能够吃姜来满足我自己。柳月鱼卵寿司卷，怕等一下吃不饱，所以先吃一点比较大份。就我拍你那一坨。刚才有人说大便，看起来超诡异的啊！你是为了拍照才点它吧？嗯，这条很诡异啊，真的。我跟你讲，上一次最好像上一次我们在这边吃，然后终于转到一颗纽，那结果掉下来是橡皮擦，真难得橡皮擦。这个是鲔鱼杜鹃煎，新鲜大虾虾黑皮，帮我来一只大虾虾，实在不行搭火车。你大家一起坐区间吗？那我应该跟他吃三盘。我这边接下来没多少钱，大概七八万左右。我也有一只大虾虾。大虾虾，啊！十一，好，十一刚好。